刘培元的英文教室啊，正确发音篇第205集，你看已经讲了205集啊，已经快1000个，可是不对啊，175个超过，因为我们中间有一些回顾插进去，所以这边会对不上啊。欢迎大家赞助啊，请分别订阅我的15个频道，我就这两大诉求啊。 height 一般我们讲高度吧， height啊，你看 H-E-I-G-H-T， 可能有人想着 H-E-I 应该念 heat，H-E-I 嘛，念 heat 啊，它不是，所以英文单字的字母啊，你去看字母去念啊，正确率不高啊，所以我们才要把这音标拿出来啊，就是告诉大家正确的发音 height 不是 heat 啊 ，heat 当然会听成外国会听成恨啊，不喜欢 heat，I hate you。The measurement of someone or something from head to foot or from base to top 啊，就是一个人啊或一个事情从头到脚他的高度嘛，比如说我身高176，姚明身高226227啊，或者是从底边啊，从最底到高度，因为不一定是人嘛，比如说大楼的高度啊，就高度。You can adjust the height of the chair 啊，你可以调整一下这椅子的高度啊。有些椅子可以啊，像很多椅子都可以调高调低啊，因为每个身高不一样。或者汽车可以调那个啊，也可以调高低，也可以调前后。You can adjust the height of the chair 啊。这个 hell 是卷舌卷一半啊，地狱 hell。啊，像我们一般华人呢、啊，对于这个 A 的音啊，卷舌卷一半是最不熟的啊，因为 A 讲过很多次，它可以是不卷舌 A， 可以卷一半 N， 可以大卷舌 N。好，在英文呢，在我的经验里面呢，就是发大卷舌音最多，其次是这个半卷舌卷一半的是其次，反而是完全不卷舌比较少啊这种情况。The place where the weak are punished after death。就是一个什么地方，就 weak 什么意思啊？ weak 什么意思啊？ weak 就是邪恶的啊，邪恶的。你说这个邪恶的什么意思啊？ weak 的是形容词啊。可是我们有这边也顺便了解一下一个英文的一个基本的原则跟观念，就形容词前面加 th 它变名词啊，比如 young 是年轻的，跟 the young 就变年轻人。Poor 是穷的，不好的。The poor 就变穷人啊，所以你不要看这个形容词啊，可是它前面加啊 ，the 啊，它就变成名词啊，就是邪恶的人啊。这邪恶人要被处罚 ，punish 啊 ，after death， 在死掉以后要被处罚，处罚他待的地方叫地狱啊。我们佛教说十八层地狱，每个地狱都有像差不多像是一个判官。判官啊，判官就像阎罗王什么，有很多等于18个王啊，主宰了个地狱啊。西方也有 Hades 啊，黑帝斯啊，也是管地狱。The place where the wicked are punished after death 啊，像 place 就是完全不卷舌 ，place wicked 啊，它带耳铃 ，wicked 不要念成 wicked 还是 wicked，punish 带耳铃，不，它不卷舌，不是 punish 是 punish。punish， 所以我有时候碰到华人念有些音啊，就是脑筋发胀，有点受不了。money 啊，其实有些人他一定要念 money， 就是 money 啊 ，money 啊，听着 money 啊，手机啊，4G、5G 啊 ，G 啊，宇宙的 G 啊 ，4G 啊 ，5G 啊，一定要念成 G 马炮 4G 哦，先生，你要 4G 还是 5G 啊？像 YouTube 名叫 YouTube。哎，我今天上 YouTube 啊，其实有些音差太多了啊。When war begins, the hell open 啊，当战争开始的时候，地狱之门就打开。为什么？人就死了，死了到地狱去了啊。当然，也有一些是到天堂啊，不一定啊。一战争就死人有些坏一点就到地狱。When war begins, then hell opened。Hello， 这个很简单。Hello 啊，一般很多人 Hello 啊，它是 Hello 啊，第二个重音 Hello 啊，就不要怪腔怪调。Hello
hello 和这很多怪腔怪调 hello 不是 hello 不是 hello 啊，我们一般讲哈 hello hello 啊，当你讲 hello 人家也不会怎么样，但他原来的啊正确是 hello hello 啊。Interjection interjection 什么就是感叹词啊，感叹词就是打招呼啦，或者是啊这或者是啊发表惊叹，喂喂喂喂啊这个哇天啦，这叫感叹词啊，就是嗨喂啊你好的意思 hello。 You should greet someone， greet 什么意思啊，就打招呼啊，跟人家打招呼 hello。Let's go and say hello to him 啊，就我们往前去啊，我们跟那个人打招呼啊，那个我们认识啊啊，这个不然的话不礼貌，他又不理他。Let's go and say hello to him。这也是卷一半，帮助是 help， help 卷一半啊。如果念到不卷是 help， help 就不对。如果大卷是 help， help， help 也夸张了啊，卷一半 help， help， 它动词啊。当然也可以当名词，我们这边主要是讲发音啊，所以我们这只提一下，这只是说啊，它的主要的词性主要的意思，但并不代表它只有一个词性，也并不代表它只有一个意思啊。不然有人又来呛说啊，这不对啊，它是名词啊，那它也是动词啊，那我也对你也对啊，我们只是说举个例子啊，因为我们这边不是在讲一字多义或一字多词性啊，我们只举个例子比较常见的，然后讲他发音 do something that's needed 啊，去做一些事情人家需要帮助的啊。 I'll help you whenever you're in trouble 啊，我会帮助你 whenever 就是当你啊有困难的时候我一定会帮助你。 I'll help you when you are in trouble， in trouble 是成语啊， in trouble 就有困难啊。那为什么这有两个动词啊， will 是不是动词啊， help 是不是动词啊， are 是不是动词啊，will 是助动词，它不是动词啊，所以它 help 是动词。哎，这边 ARE，B 动词也是啊，这叫连接词。连接词很复杂，所以我在一个特殊文法篇里面啊，我十五个频道一个特殊文法篇里面啊，特别提到啊这些东西啊，连接词，连接词也是很复杂，字不多，但它分为对等连接词跟从属连接词，然后还不止，还有杠上开花，还有一些副词啊、形容词啊，它具有连接词功能，很复杂。所以我就在这个特殊文法篇里面把各种词性啊，各种就是大家文法老是搞不清楚啊，可是又常用的，我们就把它讲清楚。所以它可以，它这连接词就可以接两个动词，可以。所以一个句子可以有两个动词，或两个，精确讲是两个主句的动词啊，子句动词不算。所以一个句子可以有两个、三个、四个、五个，无限大。如果那么无聊写那么长的句子的话，就第一个就用连接词，用对等连接词连接啊，从属连接词不行，它只能接子句。另外叫标点符号，像分号 ，hand 也是啊，也是这个也是卷舌卷一半 ，hand 啊，手就是大卷舌。手啊脚那个手 hand 那个就是 hand， 这卷一半不要那么夸张 hand 啊，不卷舌是 hing an adult female chicken 就是一只成熟的、啊、母鸡啊，它不是小鸡啊，公鸡母鸡都是成年的啊，当每种动物成年不一样，有的一两岁就成熟了，像人就很慢啦、啊、要到这个16啊18啊才是大人。所以还说什么16大人，我们现在18岁啊，18岁是大人，成人啊，16岁，古代28佳人啊，为什么叫28、16？2×8=16啊，就女孩子16岁就很大了，可以结婚了。农业社会啊 ，an adult female chicken 啊，这个鸡啊，你不要念 chicken， 它带耳铃 ，chicken。Better an egg today than a hen tomorrow， 就是我今天有一只啊，今天有一个鸡蛋总。比那个明天才有只鸡更好，什么意思啊？我今天就拿一个鸡蛋就可以吃啦，或者蛋啊，如果是刚孵下来，我这个蛋啊还可以孵成鸡，孵成小鸡啊。这个意思就是说我手到擒来，我现在就有啊。可是母鸡已经大了，比蛋蛋好。可是明天是母鸡，可是明天如果没有了啊，就是说一时在一鸟在手，胜于众鸟多鸟在勤啊。
就是我现在眼前有的是真的，我现在眼前虽然只有一颗蛋，可是我至少有啊。你说明天你会有一只母鸡啊，可是明天你没给我怎么办啊？明天有什么状况没有？就是那是未知数啊，明天的事明天说，明天正常可能会人家送我一只母鸡，可是明天人家说啊，不好意思啊，我母鸡临时吃掉了啊，我母鸡被抢走了，所以明天的事情有变数，但是我现在手上已经有个蛋啊，比较实际。Better an egg today than a hen tomorrow。所以我们这边几个啊，几个正确的发音，高度是 height 啊，地域是 hell 啊，打招呼是 hello 啊，你讲 hello 也不能说错，很多人这样念了，可是我们还是讲正确的、啊、help hen 母亲啊，但是我们也讲一个观念了，英文在某一个程度来讲也没有什么正确发音，那你教什么正确发音？我们是教美式发音，那、啊、可是英文念法就不是啊，加拿大、纽西兰、澳洲不一样啊，所以我们要有这种观念啊。你觉得对，美国音对，到英国音就不对啊啊！那英国人他觉得他英国音啊，对啊，可是他到美国又不对了。啊、更精确来讲，美国东部啊到西部又不行了 啊，西部到英国人家有土气啊。那英格兰你觉得大众啊，可是你到威尔斯、到苏格兰、到北爱尔兰，那发音又不一样，所以这个语言它有个复杂性。那我们只是在一个大方向里面，我们这边重点是要美国音，而且是比较美国中西部的啊，因为美国东部发音比较接近英国音啊。这十五个 YouTube 频道啊，这是我精髓啊，这十二个各有难度实用性，你自己去参考一下啊。这一集啊讲到这里。